深山里有座古庙，年久失修，香火零落。庙檐下住着一窝麻雀。这年春天，母雀孵出了3只雏鸟，其中一只格外瘦小，灰扑扑的绒毛稀疏疏的，哥哥姐姐都叫它小不点儿。小不点虽瘦弱，却有一副好心肠。蚊虫叮咬凶解，它总用小小的翅膀去驱赶。分食时，它也总是最后才吃。这天，狂风骤雨突至，母雀觅食未归，2只大雏鸟霸占了巢中央最暖和的位置，将小不点挤到巢边。一阵狂风卷来，小不点来不及抓住巢檐，直直坠落下去。他以为自己必死无疑，却落在一片柔软上，是个老和尚的旧袈裟。老和尚弯腰捧起他，叹道：众生皆苦，麻雀亦然。这老和尚是庙里唯一的住持，法号慧明。他将小不点带回禅房，用棉絮做了个小窝，每日喂以米粥。小不点儿渐渐康复，与老和尚亲近起来，常立在他肩头听他诵经。一日，慧明和尚凝视小不点良久，忽然道：你我有缘，我当助你一程，只是这过程艰辛，你可愿意？小不点虽不懂人言，却点了点头。慧明和尚取来一册古经，每日对着小不点念诵。说来也怪，小不点儿竟能领悟其中奥妙，渐渐开了灵智。3月后，他已能懂人言，晓人意。你既通灵性，我便传你变化之术。慧明和尚道：但须谨记，法术是手段，而非目的。你本性纯良，莫要为法术所迷。小不点儿用心学习，起初只能让羽毛微微发光，后来能短暂隐身，最后终于学会了变化人形。第一次变作人形，他对着水缸一照，竟是个8、9岁的小沙弥，眉清目秀，眼神清澈。他欢喜地转了几个圈，跑到慧明和尚面前。慧明和尚却神色凝重：你虽能变人身，但根基尚浅，须知变化之术最耗心神，每日至多维持3个时辰，否则将伤及根本，永难复原。小不点牢记在心，白日变作小沙弥，帮老和尚打扫庭院，接待香客，夜晚便恢复鸟身，在禅房梁上安歇。如此过了半年，小不点儿已能熟练打理庙中事务。他天性善良，见香客有难处，常悄悄相助，有时是变出几枚铜钱接济贫苦老人，有时是用法术治愈小病小痛。一日，山下李家庄的李大嫂来庙中哭诉，她丈夫病重，需深山里的灵芝救命，可那灵芝长在悬崖峭壁，凡人难及。小不点闻言，当即恢复鸟身，飞入深山。他寻了整整1日，终于在绝壁上找到一株灵芝。采药归来，他又变回小沙弥，将灵芝交给李大嫂。小师傅大恩，不知如何报答。李大嫂感激涕零，小不点和时微笑：施主不必挂心，救人一命，胜造7级浮屠。类似的事情多了，古庙的香火渐渐旺盛起来。人们都说庙里的小沙弥是活菩萨转世，谁知好景不长。这日，县太爷的公子王霸带着家丁游山，恰逢小不点正在后院练习法术，一时不慎被他们瞧见了变化的过程。王霸大惊，继而大喜，竟是只鸟精，若捉来献给皇上，必是奇功一件。他当即下令围捕小不点。慧明和尚挺身相护：公子，他虽是异类，却一心向善，救人无数，还望公子网开一面。王霸哪里肯听，命家丁强闯禅房。小不点为不连累老和尚，只得展翅飞走。王霸恼羞成怒，竟下令拆庙。家丁们如狼似虎，眼看就要毁掉百年古刹。小不点在空中看得真切，心如刀绞。他想起老和尚的教诲，有时最大的勇气不是对抗，而是承担。他盘旋一圈，毅然飞回，落在王霸面前，变回小沙弥模样。我随你去，但请莫毁寺庙。王霸得意洋洋，用特制的金丝笼将小不点关起，一路鸣锣开道，准备进京献宝。途中经过一片密林，忽然窜出一伙强盗，见王霸一行衣着光鲜，便欲抢劫。王霸的家丁不堪一击，顷刻间四散奔逃。王霸本人也被强盗头子一刀砍伤，倒在血泊中。强盗们搜出金丝笼，见里面是只普通麻雀，大失所望，随手将笼子扔在路边，带着财物扬长而去。小不点本可趁机逃走，
但见王霸气息奄奄，心中不忍，他施展法术，弄开龙门，变回人形，走到王霸身边。你为何救我？王霸艰难问道。见死不救，非修行人所为。小不点撕下衣襟，为他包扎伤口，又采来草药为他止血。王霸伤势稍缓，羞愧难当，我那般对你，你却不计前嫌，真是禽兽不如。小不点微笑，众生平等，何分人禽？正说话间，远处传来马蹄声，原来是李大嫂的丈夫康复后，在县衙当了差，听闻王霸捉了恩人，特意带人追来相助。见王霸受伤，众人忙抬他回府医治。王霸经历此事，幡然醒悟，不但不再提献宝之事，反而捐资重修古庙，并下令保护境内所有生灵。小不点回到庙中，慧明和尚正在山门前等候，如同他从未离开。师父，我明白了。小不点道，善无大小，心无分别，我虽是小小鸟，亦可有菩提心。慧明和尚含笑点头，你已得道。自此，小不点依旧白日为沙弥，夜晚为麻雀，在古庙中修行。不同的是，他不再隐藏身份， openly 以鸟身行善，百姓都尊称他为雀师。时有顽童问他，雀师，你既是鸟，为何要变作人形？小不点答道，形貌不过是皮囊，我变人形是为方便度人，复归鸟身是为不忘本真，心中有善，形态何妨？又过数年，慧明和尚圆寂，小不点守墓3期21日，而后振翅飞入云霄，不知所踪。有人说他已登极乐，有人说他仍在人间度化众生，唯有古庙檐下那窝麻雀代代繁衍。每逢月圆之夜，他们会齐齐朝向禅房方向，如同朝圣。而当地百姓至今仍传颂着那只小小鸟的故事。